早说他就不靠你么你也不知道会互换啊。也是，保持接触，等换过来就好了。嗯，这只是意外，别想太多。你说。 会不会是因为咱们今天早上开玩笑，耍了老天爷，然后老天爷回来耍咱们呀？你这个解释听起来还挺科学的。还好你这个礼拜不用工作，所以不用担心，我们有时间解决这个意外。 你这就换回来了，好像是，还是你来吧。 哥，我们换回来了，嗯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那我们试试，看看能不能再换一次。不，我们换一种方式。什么方式？ 现在我们猜想的方向是对的，嗯、那我们再试试其他的。好，看来这个方法也是有效的。 也试试我之前说过的办法吧，你可以的。 根据今天的验证来看，只要我们的情绪能够同时产生变化，互换的概率还是非常高的。是啊，原来不行的，今天全行了，就好像进化一样，太神奇了。哥哥，你说我们这样算不算是拥有一种超能力啊？什么超能力？可以控制互换啊，随时交换人生。你想一想，我不想工作的时候换一下，你替我去上班；你不想休息的时候。 幻想，我替你躺着。嗯，还真是想的挺美的。<laughs> 事已至此，就是要乐观一点，生活继续，恋爱照谈。你觉得呢？本来应该是我鼓励你的，都一样。你负责对策，我负责加油，我们分工合作。而且我们已经证实了，互换的条件。 是在随时变化的，说不定会变得更好呢。以后一定会更好的。对对对，那既然恋爱照谈，我们一会儿去看电影吧。看电影？嗯、方便吗？我去订，两个人的电影院肯定没问题。